你應該都不再認得舊年，我貪心得跟你認真歡宴，春天一個你與我各自有春天，幾多個情人留體驗，挑選了我錯過你，結局較膚淺更淺無人可比你好，明明應該更好，連原因都不知道，便各走各路。到了無人都聽說你，誰人好與我無關，怎麼問好？或者該慶幸我不必多看到這賽後報